冷战3天，媳妇不搭理我，吃的只做自己吃的。我用放屁音效整他，还是不搭理我。我继续。你有病吧？啊！我在这里吃东西，你一个劲的放屁干啥呢？你不是不搭理我啊，不跟我说话啊，干啥呢？你吃你的东西，我放我的屁啊。我吃东西，你一直在这里放屁，臭啊，影响我食欲啊！我看你吃的还挺香的，这次我来个狠的。有人。你昨天晚上吃什么东西了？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一下没忍住，昨天晚上吃坏了东西。你滚出去好不好？我在这里吃东西嘞，你别恶心我行不行？凭啥我出去啊？要出去也是你出去啊。你滚好吧。我发现你这个人真的是有病的啊！你吃坏了东西，你到厕所去啊，一直对着我干什么？恶心！干啥呢？干啥呢？